此前被关押在东突厥斯坦所谓教育转化营的数百万维吾尔族、哈萨克族等穆斯林，被大规模转移至中国内部的监狱，引起国际社会关注。韩东不断受到相关情况的独家资料，被转押的东突厥斯坦穆斯林状况堪忧。甘肃省威武市监狱关押最少1000名维吾尔人。据网络消息称，陕西和黑龙江的监狱都有被转移的维吾尔和哈萨克人。东突厥斯坦被指正在发生严重的人权灾难。近年来，中共在东突厥斯坦大规模拘留维吾尔人，镇压已波及到儿童，大量儿童成为孤儿，并被迫脱离家庭，被送入人满为患的孤儿院。根据位于乌鲁木齐的教育厅官网的信息，全区共有所谓幼儿园7778所，幼儿园教职工9.22万人，其中专任教师5.95万人。正在对俄罗斯进行正式访问的哈萨克斯坦总统哈斯姆卓马尔特托卡耶夫3日克里姆林宫同弗拉基米尔·普京举行会晤，这是托卡耶夫总统作为国家元首首次访问俄罗斯。普京说：“您清楚我们合作关系的水平，您也为俄罗斯和哈萨克斯坦之间的合作关系达到当前水平做出了很多工作。”根据英国皇家空军的声明，雷达在英格兰东北海岸附近的国际空域探测到2架俄罗斯图波列夫图160轰炸机。皇家空军台风喷气式飞机起飞，阻止俄罗斯飞机进入英国领空。据报道，靠近英格兰海岸之前，俄罗斯飞机曾飞越挪威领空。据当地媒体报道，孟加拉国呼吁安全快速遣返在考克斯巴扎尔南部临时营地避难的罗兴亚难民。孟加拉国总理谢赫哈希纳敦促缅甸当局落实由已故联合国秘书长克菲安南领导的委员会提出的解决罗兴亚危机的建议。他补充说，已经有大约4万名婴儿出生在肮脏的难民营中，